2021年12月15日，今仔日是礼拜三吼，啊，今日整个台湾各地天气差不多拢总是晴云到好天啦吼，也东北部的所在部分所在有局部短暂雨，啊，来咱中南部日夜温差拢比较较大吼，透早时啊，较 AM 时啊，会比较较凉凉。咱旧历行到11月12日，啊，那气温的方面，对北较南温度。15度到29度吼，这是咱天气状况，吼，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参考。好来，感谢啊，今麦呢，咱就来甲进行着咱今仔日啦台湾人俱乐部的节目吼。啊，咱首先呢来看这个新闻，有缘咱看一下疫情的吼，这来看一下日子啊，看好些。爱报告这疫情的。有，就像咱的迄个中央流言指挥中心安尼吼，因拢两点开记者会。啊，两点记者会都不一定大家有看到哈、所以呢，咱这个就做左总工有哪样在报，左总工有哪样在报哈。啊，咱对啊，不要再个再报安尼了对哈。啊，长眼报唔到，当然看到话好笑的，参见了就报唔到。哦，这然后阿星阿来坐到咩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来报这几个大雾沙沙。我咧国民党来讲。这个人叫个咩来着？喂，哦，那当时的记者来问我问题，我就讲无听呀，不了解呀。来，那个看，啊对啦，那个看一下哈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发言人曾林祥呢，今仔日宣布哈，咱国内啊新增加七名的这个的做啥呢？这个中国病毒武汉肺炎境外移入，哈，确定的病例拢境外移入啦，哈，七名哈。你看没境外成功啊？啊！伊就安尼讲，伊就讲国内新增加，增加七名的，阿彪，我就是想，敢会喷吐，我喘会喘咧。这边啦，应该是控制了，这个咱对啦，但是咱今嘛是还佫伫咧警戒期咧。对啊，不对，咱伫迄个实验室，今嘛是伫叫咧。无唔是，我是讲迄个实验室嘅迄个大囡仔，对，伊即个爱佫来观察一两礼拜，看佮有拖出去也无吼，啊，所以即嘛佮看起来吼，今仔日七名拢总境外啦。啊，有三个人是拢有做过疫苗的疫苗，伊感染着了，对吼，这叫做突破性的感染。是。啊，另外呢，伫咧确诊的病人个案当中呢，哇，今仔日有增加一名死亡的案例，今仔加增加一名死亡案例吼。啊，这名死亡的案例呢，50几岁男性，吼，咱家己台湾人，啊，有糖尿病史了，对啦，吼。伊伫6月初确诊了后，并发着重症，吼，重症了后。啊，8月份呢啊，虽然该隔离啊，但是有哪同款吼，即、个有即种的做啥相关的一挂问题，伫咧即个11月19日死亡的吼、啊，即嘛啊经过全部研判死亡的原因吼，即应该就是加即个做武汉肺炎有关系，吼、所以跟他讲。也有慢性病，可能抵抗力较无啦。是。啊，几啊个月呢？对。对啊，另外呢，曾林祥后公布啦吼，中研院啊，这个 P3 的这个实验室的人员染疫的这个进度吼，目前累计已经采检465个人啊啦吼，采检465个人，拢总阴性，吼拢阴性吼，啊，拢总有110个人呢来做居家隔离。36个人呢，健康自主管理安尼啦吼，啊，另外有340个人自我健康监测吼，这个 P3 实验室的人员感染，因为又出来到社区嘛。对，哎，不是要出来搞烂掉，哎，已经知影，即嘛出差不多出来就是伊咧，去了起啊，加掉了医生脱掉手套。哦，然后手套就是咱即嘛手套脱掉无防护啊，手部无防护，伊手可以摸迄个衫。啊，蒙沙了，可能伫咧烫的、穿烫的过程当中，才有去感染着安尼啦。应该含鸟鼠啊、甲甲着是。啊，本身你嘛，这个人感染，这人有平安无？应该是有啦。应该这边带伊治疗啊。带治疗。这边带伊隔离在治疗就对啦哈。好，啊，七名境外移入的个案当中，六名男性，一名是女性哈。年岁伫20几岁到40几岁之间，分别是来自这个菲律宾3例啦。澳大利亚呢一个，印尼一个，美国一个，啊，另外呢，甲这个就做三呢，啊，有一个吼，讲咧调查当中，这什么意思？什么叫做一个调查当中，一堆倒未来，唔知是唔偷多？
没没有这样嘛，进行不轨啊。那我就一个讲调查当中就对了哈，伊这有可能哦，因为啦，伊这咱的飞机场，你落飞机，你对倒未来拢足清楚的啦。对啊对啊。你对倒来拢足清楚，啊靠，迄落一个调查当中。我是倒一个。哎，好，对不对？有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哈，好啦，别紧啦，啊，这调查就好调查啦，哈，调查看卖啊，最上重要就讲本土的病例依然是零，哦，是本土啊，这是较互咱欢喜的所在啦，是，大家继续安心的所在，对啦，啊，明仔啊，先跟他报了电吼，啊，跟他电啦，啊，等下拍球无上来啦，哈，啊，我那感官啦，哈，啊，家己做好家己的迄个健康的，这个就做啥，迄个相关的防护，哈，家己做好就安尼就对，哈。啊，咱这个就做啥呢？这个疫情消息，我来甲咱简单做一个报告了，对哈。好嘞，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哈。这压力真大呢。嘿，因为这是咱前七点到三点，咱是三点到五点哈。是。因为这咧报是足赞的咧，咧台北市是算著名的咧。对，嗯。哦，行啊。嘿，有咧难听咧。有，太细个，我听着我老紧张起来呢啊。阿婆本来想新闻现在报报的，啊，你是个平啊，公布人才，你是来报足出名的。有，好，安尼甲咱做这个报告啦，哈，啊，咱听众朋友赶快啦，哈，防护的措施做好些，安尼就无唔对啦，哈。来，啊，这个做注疫苗的状况呢，这嘛是赶快啦，咧呼吁啦，哈，啊，时间也是够，会当做就赶紧去注注，安尼就对哈。啊，这个第二剂组的人有较少，这有可能讲是因为这个做啥呢？注疫苗第一剂了呢，有一挂这种所谓的迄个反应，有一挂反应，啊，这个反应出来了呢，足侪人讲第二剂放弃掉呢。医生，那专科专家唔知有咧有咧讲无啦，咱是唔知啦。啊，我经过我朋友吼，几个吼。欢迎讲什么话？你敢知？头壳戆，头壳戆。对，阿爸资料我那有头壳戆。我那头壳戆，我那有，我那有。阿姨，那是戆，是不是戆？一两公里咧？不，你讲是全个位以上咧。迄个戆哦。好哟。我即马就是咧，啊，但是这个物件你得爱去问人家医生专家吼。因为这个戆，我第一剂注完了后，做哪个？我第一剂注完了，我曾经戆家去挂急诊咧。哎，我咁知道。啊，我讲下晡的人临时请假，人倒伫遐哦。啊，人刚刚。我唔知道，我不来哦。有你知影啦？迄讲着你甲姚林啊，尔。没有。嘿，我伫公司咧，可能是第一节住了了后，差不多过三礼拜。就他就是一个月左右啊。过三礼拜。啊，我倒伫房间遐咧困哦。啊，常常感觉规个人安尼哦，足未爽快。啊，人敢那从吐伫半空中啊。你有那个情感在看吗？人了明明都在困，啊啦，感觉拢浮在半空中，哎，挂浮在半空中，啊，人安尼戆，啊，但是目睭闭紧，你甲看物件，未识，未识，吼，未识，未识，就是唔是耳，耳，像耳啊，嗰啥物？中耳失平衡失调，我用调，我用落去啦。啊，结果吼，看物件就未识，啊，但是你就是感觉人安尼，感觉足戆，啊，足偏安尼就对，啊，站未调，啊，迄个未晓讲啊。嗯，迄种嘅感觉未晓讲，啊，不然就头一节做，头一节第三礼拜啊，啊，第二节咧，第二节就小夸戆戆呀，就无遐严重啊。啊，我第二节较严重咧。啊，头一节戆甲第一铺，啊铺甲不然就走落去甲咱民众讲讲，我甲他怪怪怪，我还进来怪怪，叫民众讲赶紧赶紧去，哦，进来啊就啊，这条啥，拄啊赶紧变去贵庄下。哦。啊，去贵庄下了有甲讲，啊甲讲讲了，这个贵庄下讲。应该无安那哩咧，因为所有化验出来结果拢总正常啊。正常。啊，来甲注一支迄个防除剂，哦、啊，互我淡仔倒两点钟。哦。啊，倒两点钟爬起来了，医生问我，啊，即马感觉安那？咪是搁咧骗。我这次玩咧，我敢唔知。第三礼拜的时阵，我有一边甲公司请我。我应该是在明天。你知影？你知影？你讲通用做这部钱？不。迄阵是中昼，差不多点外时阵，哦，挂未赴三点回来，哎，挂未赴三点回来就做，哎，迄边就迄边戆一个，迄种戆的感觉，感觉家己像太空人安尼啊。迄等台南吼，有亲戚病，你知影？系我知啊，系啊。我朋友讲去，头壳，那安那检查，安那检查始终无问题的，但是一直是戆。哦。戆啊那呢？背不起来哦，背不起来，我是背起来。背起来就要安尼慢慢啊，慢慢啊，是啊，要困要倒落就要慢慢来，慢慢来啊。嗯。即马已经检查讲无啊，我讲无啊，我讲安尼。嗯。工作健康做侪。
以前先生来讲，最近超管工有够多。哎呦，那有做过疫苗了，对。有，哦，做一剂一个月呢，就是讲啊，这都因人体质的啦，有的人买啦，有的人买啦。你说幼年啊，幼年啊，那个规管甲栽落嘛，袂安那，也拢无，甲门了拢无。这这是实际太用的。哎，但是我就无发现。人讲真啊，身体用不一定就变呢。有的人讲是讲身体愈用的反应愈大，各有这个讲法哩。哎呀，人家黑暗是咧算做啥？是奇怪。应该我第一剂注尿体温就对啦吼，第一剂注疫苗注了尿体温上悬啦，上悬到37.1啦。我一个月吼，我注第一剂，我讲一声，我经过一个月了后，对啦，上游的血压吼。起都够大，我会啊起了，哎、欸、有，这么听过，哦、听啊听啊，百五、百六，刚刚就是控制不好势啊，控制不好势，嗯，变两届一个病，哦，白住充足气啊，哎哎，充足气，大肠癌、大肠癌啦，地界就好啊，有、啊等下啊无代志啊，啊头壳袂晕哩，伊这个，刚刚会啊嘛起都差足济啦，啊人起码都稳定伊啊，我去一间病院医师咧甲我讲讲，伊这有可能是疫苗反应啦。但是也有可能是嘟嘟啊好，你拄啊身体咧无爽快，啊是安那样嘛？啊，伊讲的拢对哩，嘿，都伊这出咧出名牌咁款，如果吼，从一号到九号全部拢变得出来哩。啊，但是我就讲我头壳都有那小夸戆，无唔得，但是唔捌戆到这。你这身体唔得算用的咧。啊，就到那边就跟他讲起咧，啊，我某是住了烧到39.9度啊。伊发热得到39.9度，啊，阮查囝住嘛是发热。哦，我无法咧，我37.1，啊，规身躯拢无安那，啊，有个人是煮了跟关节啦，啥物种增痛啦，啥物种，拢无感觉，拢无感，拢无，啊，有个人就是完全拢无反应，嗯，有煮那无煮的，对啊，你那这都无，哎呀呀，完全无，伊煮两只完全拢，啊，我第二只就较无啦，好，第二只较无，第二只较无，个小块戆戆，有小块戆戆，第煮了的第四天啊，第五天。小花感觉戆戆，嗯，我就无去找病人，我再搞牙膏，我打间戆戆，阿就可以喝呀，阿就健康就去喝啊，阿你几金钱？连一杯啊，红牙地，唔啦，这是这是，阿星啊，对于咱就冇咁讲有讲有信心，讲信心冇阿姨，再接下来就先爱去阿啉一杯就敬茶啦，系对对对，咱啊有咧拜神的拢知影吼，透早拢会敬茶啊，阿星啊就去啉一杯啊，佮来过来公司。上班，他公司如果多一点，多一点扛起条路，扛路啦，扛路呢。我咧下在即马提早半点钟出门，出门啊。我即马拢六点五才出门，拜拜，阿去拜拜，阿去拜拜，阿去。甲咱王爷讨一杯，迄个啥，迄个中杯茶，中杯茶吼，阿啉一下甲五湖清水，甲咱遐王爷问安一下，请安一下安尼嘿。啊，我那家咧五路舞台前吼，诶，特别我那家请安一下咧，哈。我当时吼，我钓一只大乐透头彩，我就家己要订台啊啦。啊，迄个时阵就拢无啥物广告压力啊，咪开始要赔啊啦。就开始啊咧。系啦，即下仔时啊吼，恁就心理上啊，心理上诶感觉讲哦。精神足够安尼，对啊。不要啦，阿星阿姐食开心，你看伊提起呢。伊阿公就是公就，伊对这神这就唔告别来呢。无，我对神本人就足尊重，尤其你看喺路边啦，什么种我那桥都卖过，拢会念一个佛号咧。拢会念一个佛号。哎，阿弥陀佛。对，其实你像咱台湾这是足特殊的街路的景象。对。你伫全世界看无的。对。哎，台湾足特殊，咱的街路吼是离路口。哎。因为十里路口，人讲马路如虎口，较危险。啊，就一挂神仙灵书伫十里路口吼，就坑迄个叫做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，哎，啊，有的是坑地藏王菩萨。对，你五级的，哎，五级的这边只坑的，就坑地藏王菩萨。哦，对，啊，有的是坑迄个叫做观音菩萨。观音菩萨，哎，啊，这有当时啊，咱桥都爱经过，咱无时间停落来甲点香，无要紧。你平安经的时阵，向迄尊神明甲点一个头。甲清一下，阿清唔该，系啊，对，我拢安尼啦，吓，好，啊来，感谢哈，安尼好，这个就做疫情，甲咱报告完吼。诶，啊，报一个疫情，讲一句。啊，今嘛，那两个时间啦。唔是，这个问题就是安尼吼，咱今麦节目就是迄个叫做幺零啊，伊是较认真啦。哦。幺零啊，认真哦，伊每工来吼，拢会找这个新闻报道吼，啊，对头报告尾，甲大家报清楚安尼。啊，阮两个人边啊插话啊，安尼就对吼。啊，幺零咧做阮叫我轻松的。啊，现在咧做节目本来就有这个心态就是啥，
这个新闻吼、哦，唔免对头看到尾。新闻看头前重点就会知啊，对啦吼，就差不多会当延伸出阿边物件。对，阿你啊，他对这个新闻什么新闻新闻呐、啊，新闻啊，你啊在对迄篇新闻啊来看对倒位去啊，对啦。我阿先啊个性是安尼，我咧讲代志本来就讲咧写过来，对不对？我若做总统，你就知影我咧演讲的时候，恁下底咧听。你从什么时准备拍破啊？你都唔知道，你唔知道这个总统在讲啥？总统个在红国民党老将士，就是啊咧，对不对？两班啊，手就拖出去啊。他情情的讲，用一只船拢啊，乘船过去讲啊。顶日啊，甲朋友伫咧林家碧开讲啊，大家讲笑，大家讲笑啦吼。林家碧开讲啊，啊七公八公都啊，公告到这个赖啊。嗯，赖。赖吼，迄个做强匪啊，假消息足济啦。啊，哪个消息啊发啊足厉害，对。咱若听种，比如你的赖，那是族群，拢是加入同温层的就袂啦。哦。你若拢加入、那個，同温层就是别拢加入你个团体啦。哦。共国个就对啦。对啦，你若拢加共国个，啊，你若是有迄个白目啊，调过去加一寡哪个啥种种有诶无诶诶族群，你甲加入，你就拢会看到因诶上一寡即个奇奇怪怪吼，迄、那个看到啥假消息啊，即个啊咧上，看到啥啊，即个无影，无。我的意思就是咧讲讲，咱若有要安尼做诶人是，迄、是想要了解哪？哦，但是你卖到底咧冲啥？看你讲啥话，所以诸处诸比，百战百胜嘛。是，安尼嘛好咧。对，啊，但是你若爱看哪？蛮叫 Q 伊咧。对，爱看哪有两种，爱注意。是。第一种就张大哥讲诶，你唔通看黄都要细，我细只面诶人哦，反正安尼无采工啊，唔通。啊，第二种就是你爱把因的消息当笑话看。哦。啊，伫因顶面看到的物件，唔免搁再出来替因宣传。哦，对啊。你唔免搁再替因宣传，虽然你要敢骂，但是你煞先甲宣传了，那你较骂。哦，譬如讲，哪个因发出一个消息，譬如啦，譬如哪个发一个消息讲阿星啊，这个人有够烟斗的啦，啊，智商180以上就对啦。哦比瓜神神啊，较悬，智商180，啊，心悬差不多200多公分，啊，这看你有啥白差嘞？这看了啥？这假消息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张大哥接到这种假消息了，为着要来骂这篇假消息，张大哥怎啊找一个姚玲啊，讲讲，姚玲啊，你看，这讲阿星啊，讲心悬200多公分啦，啊，讲头壳讲有180几啦，啊，人讲烟斗啦，啊，这个讲阿你做做啦。啊！姚玲啊，本来是完全无看过这篇新闻。对对，爱就想要入去看啊。以前我听到张大哥咧讲了，讲哈，有这个我看卖啊，我无意中你虽然是无认同，你干咩？但是无意中你变成替伊宣传。对对，伊就假宣传。我听你讲，我听你。对。哦，像我你讲，现在讲啊，姚玲啊怎样？啊，姚玲啊讲哦，啊，姚玲啊，即卖佮看看了，佮来甲张连坤讲，啊，张连坤佮里面看看，我等于讲我冇讲。对。啊，结果你就安尼无意中变成哪个宣传工具啊？所以对啦。啊，你是无认同的哦。你是完全，你袂叫我说，你无认同，但是你因为你太重视遐个新闻，啊，急要去甲反驳，啊，为着要找人反驳，要讲遐个物件，你怎替伊把这个消息又搁传出去啊？咧，对不对？你讲一波等下，我来拍咧，我来讲哪？啊，所以我咧看这个哪，我有哪有加入足济迄个暗中伫咧哪迄个群组内底？哦，安尼哦。但是我拢是看完去删掉。哎，我比较认真，我那是袂歹咧。拢卖看，拢唔知道。其实卖看是上佳，阿先啊是因为生活中减一寡趣味，所以提这个奶，甲国民党因咧讲的话，提来当笑话看。啊，看了我拢随删掉，我袂阁宣传啦。哦，对啊。嘛袂为着要骂这篇报道，宣传给张大哥。啊，甲张大哥讲，你看奶个咧连销话啊。对啊。安尼落去搞着张大哥，就变成一变一看掉了嘛。伊本来无看掉嘛。伊先拢闭足团。对。安尼张大哥，你有了解我意思？我班老子嘛要用啊嘛，嗯，你知啊？不啦，我无咧看。当然要再看人个奈花安尼尔，来去安尼尔。所以。咱会记吼，看哪个新闻，咱是一个民主自由国，咱未去像人咧讲啊，电视卖看啦，咁欢迎个啊。人若讲叫人什么电视卖看，什么种种卖看，迄是因迄种头壳思维。咱无讲，咱就讲你看白金卖有影响，啊，无需要搁再去替别人看。哇咧！伊是讲电视，特工你个接啦，伊煞袂掉啦。啊，伊看咩做电视啊？人电视拢个邀请咧，电视台拢个邀请，叫伊人电视有兴趣的，当台电视啊，佮开专题，大家来讲，伊都唔去啊，对唔对？好，来。
来进一个广告吼，连咪再个倒转来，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，圣山公司咱全国免费的叫回专线电话吼，进广告来。好，林小姐你好。哎，你好你好，咱对呀。我是邦桥这个新来老师咯，好，我食十月的中间，甲你做些手术的这个进程。好，感谢感谢。食这个桂林，我只好食十二年的这个西药，嗯嗯，较中药哈，嗯嗯，啊，自从朋友介绍讲哈，嗯嗯，食这个圣山一号山的这个产品，嗯嗯，到今朝三个通的有啊，哎哎哎，哈，嗯，啊，这个是这。最有效就是这个去年的便秘，啊，便秘啊，六七年的便秘哦，也就甲进来到地沟管，已经拢就都各有备份。好，改善啦哈，改善啦，是这个计算哦，已经也就好五分啦。嗯嗯，啊，这个皮肤哦，这个食这个去年的皮肤哦，这个皮肤甲即阵啊哦，嗯，豆豆坚壁去哦，啊，拢像一粒像土豆一大粒的红豆，今仔像个黄豆冰啊。嗯嗯嗯。啊，即卖算讲拢还阁调真久，但是到已经第九关，已经第十关诶中间哦，这恢复是也袂好啦。嗯，已经起来这去年诶时候毒素已经拢差不多得出了。排清气啊！哦，排出拢差不多拢出来。嗯，啊，最有效就是这个胃。胃啊！这个胃暗时啊要困笑着，无法度，拢爱困正左边甲右边。嗯，我拢困直直就对了。啊，你胃会疼？系你胃会疼？系胃会疼。嗯嗯，啊，即卖有些。心脏我就吃到第五关啦，但是这些关节病哦，就心电图。好，心电图。心电图，伊讲哇，你这心脏啊是变啊，无多然后去去衡量啊，讲你这心脏连去医疗都，啊去医疗都，我想好啊，你心脏一跳，心脏啊心脏开到小五年的时间，吃心脏药啊，吃到已经甲变了药会惊。嗯嗯。啊，食到第五关，才开始反应。嗯嗯，开始反应去，我想安尼唔在危险嘛，但稍微困一病哦。嗯，叫心电图，医生嘛讲我你这是食什么来？哎，心电图，几几多都变起了。嗯嗯，伊开两工来药啊，话讲这两工嘛，只要那无效，你再过来。嗯嗯，我等下我早我结果了先。哎，这石头山结果了哈。早结果了，啊，伊到底要结哪一个？好好好，啊，就算讲。不啊，你无食，可能嘛是同款的，你好艰苦。对啊。啊，像这个天哦。嗯。啊，你今嘛安尼心脏的感觉是安那？心脏这么较平衡。有较改善啊，就对了哈。差不多有四分外呀。嗯嗯嗯。啊，今嘛就是讲食这个。啊，你的胃完啊有改善啊？胃有改善。胃就较无像较早讲一定在困难啊，就对了。今嘛两边胃哦，我是少少平的，一边加少平一边啊，是啊。我拢困正正，你若小话始终会疼。嗯，啊，今麦咧？今麦袂啊。今麦袂疼哦，胃袂疼。煮这食饭是一工啊食六摆啊。嗯嗯。一工拢做半下鸡啊，食两百鸡也艰苦，啊做哩也艰苦。好。啊，今麦算讲拢排便哦，排便出来哦，煮这特别食这石头山哦。嗯。是啊，今麦就袂便宜啦。啊，你都要改善骨哪行啊，皮肤啦，胃啦哈。对啊。啊，食个就管照介绍呢，都是。是啊，我今麦就是。一个永远讲这个宗教的立场哦，像讲弄老火啊，弄啊不啥火的事业嘛，我不要紧啊，无伊就一两三关两关一关啊，我对安静静做一叫，我这就是，对啊，另外呢，啊，为了感觉上呢，多啊，你一句无怪拢是食啥物物件，面食鸡啊，我面食哦，面食鸡啊，金骨，好嘞。真感谢咱雄狮大会收听台湾人俱乐部直播吼，当然今麦是讲个时间啦，介绍咱信用公司优秀的产品，许多商家产品都对吼，老多人吼，你话较济吼，这毛病特别的较济啦，那个唔是一种尔，啊，身体上带来到底拢几啊种，唔是酸痛啦、筋骨弱啦，啊，无得五脏六腑，无得心脏啦，无得肝胆，无得咱人安尼四肢无啦，安尼无营养素安尼个对。这种年会有吼，拢会得到这个康快的话了，对啦。所以雄狮大进来听这种标，咱信任公司的产品在吃，大家来跟学了个安尼就对。吃咱信任公司的许多产品哦，过去吃到96岁，有一个93岁，
七八十岁雄起时代是有够侪了的，即马少年啊，真侪人拢去食咱的产品了的，因为安怎，大家拢真在讲身体上就需要保养，少年人身体用机能较好，即无唔对，但是恁无保养嘛袂堪食啦，无保养哦，免经过几冬啊，尔染伊个厝落去啊，染伊个切落去啊，机能染伊个出问题啊了的，所以这是一个保养的产品，唔是药啊。要让我们长期性的做保养，不可以让我们信任公司开标到这时，台湾人俱乐部十七年了，也还有十七年前在给我们吃的人，也还有在吃我们的产品，那个原因就是这样。好的使用这个非常有价值，我们做新的上保养。你老板性病人长期性在吃这些药的人，你特别爱吃这个西多酸呢，但公司就是这样呢，这也没吃呢，那这西药是损害到你身体呢，吃到尾是愈来身体是愈好，嘿，咱慢性病未好嘛，你一定要吃西药去控制迄个病痛，唔通叫发作就对了。但是西药吃愈多愈多愈多，你人身体是愈害啊，安尼啊，迄个算慢性的嘛，啊，直直愈害，啊，愈害了到特别安怎？你若无好个保养，无法度啦，吼、哦，安尼一个处了尔，你就真正无法度吼、哦。所以老丁无了解，你拍电话过来，信丹公司许多山吼、哦，感谢谢谢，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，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。好来，感谢信丹公司咱专国免费的叫会专线吼 ，AM 七六以前啊，咱有专人来甲咱做接听。不清楚、不了解，电话甲卡过来，公司拢会先困啊，来甲咱做回答。咱信山公司呢，周年庆的活动，咱正咧进行当中哦。听众朋友，啊，咱在把握机会吼，公司为咱准备真侪正实用的赠送品。即次甲咱各位十罐，咱赠送三罐吼，啊，咱这赠送品会当来挑选着水素品牌，这个 stainless 的双耳汤锅一个啦吼，或者是要挑选咱水素品牌陶瓷平底煎锅一支。啊，是要来选择咱六笑七笑台湾这人工的棉被一领吼，啊，这个加正小滴的，这让我们做挑选。啊，或者是讲咱想要来选择咱公司的产品，咱周年庆的当中呢，一处咱是个赠送是三十粒钟的，伫周年庆的活动当中，搁再加上咱三十粒钟，安尼等于上咱六十粒钟了，对吼。你也当挑选着惠安所、喜乐清、宝顺健、金立明，或者是咱的喜乐通啊，吼。啊，来让咱做选择，啊，咱来选一项为完整吼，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。那一次甲咱各位五罐，咱赠送一罐。啊，公司甲咱准备赠送品 ，Stainless 800cc 真空壶一支，或者是白沙湾的专用气锅一条，啊，是要选择咱这个316 Stainless 的保温杯一支吼，或者是无环子，而且是头毛精一罐，或者是咱要选择这个芳王檀香的芳泽一盒，这一盒是六袋装吼，一盒六袋装，或者是亲近海的环保洗衫精一包啦吼，这拢互咱做挑选，选一项。啊，咱若总共要来选择公司的产品，接触各位五罐，咱平常时吼是无公司的产品通互咱挑选。啊，咱周年庆的当中，接触各位五罐，来当挑选三十粒装的吼，三十粒装的公司产品，来当选择惠阳所、喜乐清，或者是宝顺健，或者是金立明，或者是喜乐通啊吼，这拢会当互咱做询问、做挑选。周年庆的活动啊，咱即卖在咧进行当中啊吼，咱若叫回时，当时着拢会当详细询问。咱的赠送品来做一个选择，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哈，这部有点小弟阿星，感谢弟张连军，伫咱线上来甲咱做诚恳的服务介绍，来先听歌，听一首好听歌曲，随个倒转来。
好嘞，感谢啊！咱哥登来到咱台湾南区乐播的节目现场，转国免费的叫回专线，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，电话一在时啊八点到下暗的七点，啊，咱拢专人来甲咱做接听，不清楚、不了解呢，电话甲卡过来，公司拢会先困，啊，来甲咱做回答哈，送回服务，产品甲整产品直接甲咱送到咱的手来，九年前的活动啊，咱正在进行当中哈。来，咱来看一篇啊新闻呢哈。这个手头那是有股票的啦，吼，咱来注意哦。这个公道吼，那公道的结果出来了后呢，这个股市啊会反应哦。就，哎，这个股市拢会反应就对哈。这个投资的人吼，咱来注意吼，咱这手头的股票会叫崩盘呗，或者是甚至讲叫落盘呗，吼，不股票叫盘了了钱嘛，什么情形哈？譬如讲，这个公道的结果呢，这个来猪啊叫赢过。来自禁止进口去赢过的时阵，安尼咱台湾对国际贸易的失去迄个啥，迄个信用度，算同意啦，嘿，同意啦，啊，咱是要投不同意，嘿，咱要投不同意的哈，咱来甲看卖吼，四大公道的投票率啦，已经剩无三公啊就对啦哈，啊，这台新顾问啊，这个副总经理呢，这个叫做吴文清，伊咧讲。讲公道的议题是唔是会影响到股市，就要当分两个层面来甲看。
第一个时间市场一定会有其心理形成，股市肯定会立即反应。第一时间是啥物时阵？就是咱公道是拜六道嘛，阿礼拜休困嘛，拜一股票就开市啊嘛。第一时间拜股票绝对会随反应安那。如果那是这个做三年，这个来主港动起来，变成咱对国际失去信用，对美国失去对。啊那安呢？这个做三年，台湾未来要看咱谈判这种贸易啦，还是要看咱谈判到这个什么相关的这种交流啥种种，咱拢会受到限制。所以股票第一时间也真紧，就会来反应了，对。啊，第二时间就是看政策要安那去落实，吼，执政党如何做回应，这拢是市场中长期是毋是波动的关键啦，吼。这样爱持续观察。这个吴文清伊咧表示，吼，如果结果公道的结果，如果是同意的通过，就是讲不同意的输，同意的通过就是国民党赢嘛，吼。来主袂当入来啊。系对，如果啦是来主要讲禁的话，那呢对这个政策产生的实际影响，绝对对这个市场有所波动啊。拜六的结果一个出炉了后，伫咧下礼拜一，就真紧就反映出来一两单，就反映出来一两单安尼吼。啊，市场会升啊，来这个做三的升。解释到相关的反应，无论是升买还是升卖，这期间内心理层面拢会提早反应伫股市的顶面了，对吼？啊，如果那是咱这个无同意赢，表示咱的政府这个信用过掉了。啊，那安尼这个相关的相信讲，那按照伊的国税法的理解就是，这个股票会起。伊讲，伊是无甲你讲甲遮明啦，但是咱来听你。简单讲就对啦，那同意讲禁起来就对啦。股票都对了，哎，伊若同意进起来赢的话啦，绝对都，意思就是安尼啦。啊，若是无同意，无过啦，对，哦，无过啦吼，啊，无同意赢，无同意赢，咱就是公台主会当礼拜，咱就有信心嘛。我讲股票都对，股票就绝对起，这个意思就安尼啦。啊，伊另外搁再举例啦吼，从这个真爱早教的干的公道，牵涉到这个三折的这个成建的问题。啊，这牵涉的是啥呢？就是用电的需求。对。啊，咱国的半导体呢，将近这个半年来拢在咧扩充呢。这两个算作重要。对。啊，大家拢咧扩充的时阵，资本咧出真紧，用电数量大幅度提高。如果那是这个做三折的这个公道案，去予国民党赢去，就是去予这个同意的赢去，无同意的输去的话呢，那呢整个这个政策会受到影响。你时间发电量无多扭起来的时阵吼，安尼对着未来这些产量，伊绝对会予人产生疑虑。啊，大笑话唔敢来。对，爱予产生疑虑，就会造成啥？股票个落挂。对。所以每一个公道，伊阿别所背后，拢跟经济方面有关。拢跟经济方面有关的就对了哈。啊，所以呢，咱这里做听众朋友手头有股票，坐机少机卖讲。是。哦，坐机少机，咱拢不管。啊，像你几支？我唔知啊，我冇咧升股票咧。我知你冇咧升啲高，系咪？蛮好啊。我是好，我做啫。我是希望股票借家，何我升未出来？你讲话借啲啊咧？啊，但是我是冇咧升股票安尼啦，吼。啊，但是简单讲就讲，因只系专家吼，出来进一步咧表示啦，吼。反来主是一个长线的议题，啊，这个案件呢，加咱这个所谓 CPTPP 有连接性。啊，咱若无法度加入 CPTPP 的时候，自然就会影响到咱国承办着其他跨区域的组织。虽然股票这个所在伊的反应未足紧，但是以后若是讲要入去，无法度避免伊伫市场上就会产生负面的影响心理。我讲人就讲啊，你台湾，好，你家己要买，对，啊，你拢无买，对，所以参加这个。这人吼，因这本身吼，因拢是迄个投资顾问公司内面的这种叫做三迄个高层的人物。所以你要买这个玩乐呢？啊，因是无拿到积分的哦，因是干呐针对经济。针对股市分析，还先把这个烦恼呢？你买的烦恼，这些贵啊！有，所以咱手头拿股票依然拿的对啦，拿准拿的，啊无准拿的，你就甲讲讲，啊你手头够股票，哎啦讲股讲啊你准落播啊，哦对不对？啊你又准落播，你要投动力又准备要播啊，啊头啊人讲啊现在播，啊咱的信用拢破散去啊，大行都拢跟人袂共识。
伫个孤立伫台湾啊，那袂播，你想看会播袂播？对不对吼？啊，电袂用是无电行去用，会播袂播？较重要就是讲迄个造礁啦吼，啊加迄个来珠，来珠啦。有。啊，另外迄个公道白大蒜，你靠腰有贵无贵？迄种代志啦。这个较无啥货啦，较无啥货啦。啊，其实吼。确实，我较无紧张啦。确实吼，就算讲去同意通过了，对啦。啊，那无再叫去动啦。无再叫去了，对啦。可能去动，什么个去都无可能个代志，对啦。有。所以，咁啊，是这两行，这两行。即嘛，坦白讲，真正咱应该目标咧宣传的时阵，就是锁定伫咧这个啥物物件，就是三只站啦，哈。三只站那个来主。什么站？这电力问题，这我重要，你讲。有。好，来先讲过哈，这个公道呢，佫剩三工啦，吼，今仔日拜三嘛，对不对？哈，拜是后日拜五。对，拜六就要投票啦，哈，啊，拜六投票，那赶快是投到下晡的四点就对，哈，到下晡的四点，啊，咱投票所的这个叫做相关的规定啊，大家拢应该足清楚。因为台湾实施民主制度，到那个选举投票，大家拢用足熟悉啊，吼。啊，不如讲咱这边公投有十八回音啊，十八回音啊，头一遍，哎，头一遍要落去投吼。啊，所以呢，咱啊做时段啊，甲这音啊讲一下，哦，就咱有一个阿三讲，伊爱孙啊，伊大家拢啊讲了，哦，拢讲啊足清楚。啊，去投票票数去投票吼，免紧张。嘿，有一个壳啊，你米内底阿边玻璃啊暗咧。你安那等拢无人知影吼，啊，所以呢，你要做啥呢？如果人恁是大人叫你到东，你就甲讲好。听讲有四张了哦，四张啊，拢无共色，无共色，嘿，四张拢无共色吼。啊，咱做囡仔的人吼，咱家己较清楚，囡仔少年家较听有这公道的，对啦，伊咱种白人真清楚啊啦。因为台湾的未来，即囡仔少年的一辈起来，以后啊，将来台湾的未来。对，吼啊，未来人叫国民党武斗的，叫中国军啊，国家囡仔看病啦。看病啦，吼，来好，刚相差不随。大家好，我是林家良，你现在收听的是上有人情味的特色好评广播电台 FM97.3。 四个不同意，台湾更有利。大家好，我是树林八道窟起源陈冠霖林延凤，林延凤在这里要拜托各位乡亲士大，这礼拜公投就要投票了，树林八道窟起源陈冠霖林延凤，拜托大家，今礼拜六，大家做伙站出来，投下四个不同意，予咱台湾卖阁乱落去。台湾前边原开发性技术 BTBS 化成常规，立即规工的能量，甲疲劳无力浓重淡掉，真好吸收，会当伫血液维持高浓度，会当纾解各种的神经肌肉的疲劳疼痛。补充维他命 B 群的上好选择，爱必士康，予你元气十足的一天。美康专品妇幼芙蓉、全程红安和德、好好健致美，甲合家有足拢有范围哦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奥运羽球国手李昂、王麒麟，我们是一个团队，彼此鼓励，坚持到底。就像防疫一样，共同落实防疫基本功，接种疫苗，提升防御力，出门戴口罩。保护自己与他人，保持室内 1.5 公尺、户外1公尺社交距离，做好正确洗手步骤，一起为台湾拿下防疫金牌，台湾加油！有政府请安心，以上广告由行政院与机关署提供。大家好，我是行车技术馆的主唱人杨哲，在这我要大力推荐由着我的太太所代言的行车万峦猪脚，也就是我们屏东万峦的老师傅特调的卤汁制成。猪脚是香公公球底底，无论是要食烧的，也是食冷的，拢会使哦。啊，是要食烧的，用咱电锅吹20分钟，或者是隔水加热，拢可以，予咱唔免出门就会当食到香公公球底底万峦猪脚。电杠专线，请卡02-2973-0409哦。中华电信 5G 客户独享免费 4K 影视赛事多视角直播，演唱会多视角转播， VR AR 等精彩 5G 服务内容，申办年约方案就能用极优惠价格畅玩主机超级高画质云端游戏，聆听 HiFi 无损音乐，看 AR 电子书，还能享有游戏手把、抗噪耳机、 VR 头盔折价优惠，现在就是申办中华电信 5G 好时机。中华电信 5G 舞动精彩，共创未来，永远走在最前面，中华电信。
阮拢是伫这等等待，伴你轻松过日子。想你想你，就一点仔的地，心也大。如果乱花着无缘，沉沉千里更孤单。对阮像梦想来猜，只有你。当夜空，当夜空，当夜空，夜空，当夜空，心夜空，红尘归期，我茫茫在回头。听众朋友啊，喙齿若要顾用，喙齿患爱先顾用。喙齿患若用，喙齿自然就知。我十几年前牙周病严重，我嘛真烦恼。但是好佳哉，我用着白沙丸齿膏。十几年后，医生讲我齿患是健康的。听众朋友，赶紧来个使用白沙丸齿膏、白沙丸牙膏。叫回专线台南控六七九四五控七九，台南控六七九四五。空七九，感谢各位乡亲士大，大家好，我是蔡英文。十二月十八号，四个公投，对咱台湾的经济发展、用电稳定、国际来往，阁有咱的民主政治的稳定，拢非常的重要。台湾要走向世界，国家都要稳定，袂使阁乱落去。十二月十八号，请大家站出来，四张公投，拢投无同意，四个无同意。台湾没个乱落去，四个不同意，台湾更有利。各位乡亲父老兄弟，大家好，我是赖清德。现在是台湾要进一步走向世界，推动能源转型，落实主权在民的关键时刻。台湾一定要继续向前走，台湾唔通倒退路。十二月十八，我拜托大家一定要出来投票。投下四张不同意，让台湾更有利。多谢各位乡亲士大，大家好，我是苏贞昌，昌昌昌。咱北台湾有一千万人，若发生核灾，台湾就去一半了，等于亡国。所以核市场绝对唔通阁去。三阶天然气就是要用天然气来代替烧土炭，空气才袂污染，发电也要顺利。三阶都唔能停，国际安全标准的美国猪肉，那美国人已经吃几世啊，拢安全无代志。咱若要加入世界贸易组织 CPTPP， 咱若要甲世界甲美国做生意，都要用国际标准，外国才会来抗议。公投若甲大选白做伙，安尼投票都爱投到黑暗暝，咱绝对唔能甲同意。你这四个公投决定台湾的未来，拜托乡亲士大，四个拢爱无同意，唔通让国民党阁乱落去。四个不同意，台湾更有利。四个不同意，台湾更有利。感谢，感谢。庄瑞雄，馆长选好，庄瑞雄。屏东的乡亲啊，大家好，我是立法委员曾水荣。曾水荣是律师，也是台大博士，是三届屏监第一名立委，为咱屏东争取高铁、捷运、科学园区，也替龙溪民争取福利。这届民进党屏东县长的初选，那接到民调的电话，不管问你要支持什么人，拢爱大声讲出我唯一支持曾水荣，拜托拜托。庄瑞雄，上赞！庄瑞雄，上赞！馆长选好。庄瑞雄，这场的公道说明会，原来是清德啊！这段日子以来所参加的公道说明会第一百场。反来主公投，这个公道
伊是希望讲会当停止台湾对美国开放内地进口。蔡总统开放进程，都已经有做好咱人民健康安全把关的工作。第一项的措施，就是根据国际标准，联合国国际食品发展委员会专家学者所定出来的标准，不是讲美国任何的猪肉拢会当进口呢。那讲内底含量超过这个安全的标准，咱是甲拍断去呢。那如果伫安全标准以下，对健康无影响，站在国际贸易立场，咱当然爱予伊进口一摆。大家讲对唔对？大家讲对唔对？何况八九年前马英九前总统开放内牛进口，所根据的标准嘛是同款的标准啊。八九年啊，食内牛无问题，即摆讲食内猪有问题，即款完全无道理嘛，敢是？是毋是？正月初一开放了后，台湾已经和美国开始伫讨论商品贸易签订的工作。今仔咱也我都和美国签订商品贸易协定，咱的企业所生产制造来商品，未去美国会当进一步减免关税。啊，因为台湾接受国际贸易的规范，美国和日本拢公开发声，欢迎台湾参加 CPTPP。太平洋两岸十几个国家小少做生意，彼此减免关税。咱来当加入未来，咱企业生产出来商品，未到这十几个国家关税同款会当减免。但换一句话讲，咱今仔若因为无了解，因为误会改投同意票，安尼未来咱要参加 CPTPP 有困难，咱要和美国进一步进行贸易的关系嘛有困难。台湾未来要伫国际上甲人竞争，会输日本，会输韩国，连未来东南亚咱要和伊竞争，有奈出现真大的困难。所以我伫遮要甲大家拜托，这个公道反来自公道，这是一个经济议题，也是台湾外交的问题。所以我伫遮要甲大家拜托，咱是不是来支持政府，维持台湾经济安全的立场？这个公道案，咱来解斗，无同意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好来，感谢哈，安联播国电台刚相差播了后，咱个转来到咱台湾南区落播的节目现场，转国免费的叫回专线0800-0500-668电话，一在是啊八点到下暗的七点啊，咱拢专人来甲咱做接听，无清楚无了解呢，电话甲敲过来，公司拢会先困来甲咱做回答哈。送位服务产品价就产品直接甲咱送到咱的手来，这拢无甲咱加收任何的费用。青山公司周年庆的活动啊，咱持续进行当中哦哈，公司甲咱准备真济正实用的精产品，互咱做询问。做挑选，咱选一项为完整哈。啊，一处甲咱各位五罐，咱赠送一罐，我乃当挑选着咱公司优良的产品30粒装诶。好、哦，这咱时到，咱也是叫回询，咱就当来询问做选择哈。啊，其他真侪正常赠产品，啊，拄则甲听众朋友报告，若无清楚不要紧，咱叫回时阵，咱清楚来甲询问做选择做挑选，选一项为完整哈。0800-0500-668这部有点小点声，小弟主任官，在咱线上来甲咱做先困的服务介绍哈。
来，这个活动甲咱做一个简单的报告。今仔日的下暗七点台南场啦，吼，今仔日的下暗七点台南场，这是台南市东区路中街456号，吼，复兴里的活动中心者。啊，咱现场呢有王鼎武委员、吴伟铁市长，啊，加张玉绍老师，吼，拢会来到咱现场来含咱讲解着这个公道，要怎样啊道了对啦，吼，是啊，公道爱道四个无同意，吼，这是今仔日的AM 七点吼，今仔 AM 七点，佮再来就是拜五，拜五我那是伫咧 AM 七点吼，啊，不离过这两场拢大场的吼，这两场拢大场的，一场伫高雄吼，一场伫高雄，这伫咧中华五路瓦金梦时代广场，啊，另外一场呢是伫台北吼，在南北两场做伙举行的，这拢是七点吼，拜五 AM。啊，台北场伫凯达格兰大道，咱的总统、副总统、行政院长，真侪公职人员，真侪名嘴拢总会到现场吼，啊来甲咱催票就对吼。啊，咱去的人、去听的人，回来就是搁再甲拖出去，哦，搁再甲拖出去，安尼就对吼。剩几两公啊？对对对对对，啊，变较久啦，哦，对不对？啊，邮票当邮到当时，邮票邮到当日当中啊，搁会当邮票，哦，当然，但是到开票所头前我30公尺来，人去邮，吼。哎，30公尺来慢悠哀就好啊啦，吼！来来，咱来听歌，听一首好听歌曲，两面再去倒转来，吼！这是带伫板桥呢，咱就为柯先生所点播，张天君为咱所献唱这首歌曲《风雪中的旅途》。嗯，这拄啊看这四个公道同款，《风雪中的旅途》吼，来，共同欣赏，感谢。放你出声音一回，小杂情山明海色，如今爱情随风吹，寒冷的风中酸涩，云飞飘飘对落地，哎呀哎呀，你敢要放我孤一个，流星寒夜无小代价无违背，完情爱天星半夜温温爱爱着小对，为你忙为你痴迷，现在恋情无结尾，寒冷的风中酸涩，风飞飘飘对落地，哎呀哎呀，我疼你我受悲，今生今世
成天煞地，找啊找无你一个，用情爱呼天唤地，望你出声音一回。小杂情山明海色，如今爱情随风吹，寒冷的风中生色，魂飞飘飘坠落地。哎呀，哎呀，你甘要心难过，放我孤一个。好嘞，感谢啊！咱哥登来到咱台湾南区乐播的节目现场，转国免费的叫回专线0800-0500-668哈，电话在时啊8点到7点啊，咱用专人来甲咱做接听，无清楚无了解呢，电话甲卡过来，公司拢会先困啊，来甲咱做回答哈。生产公司呢，啊，咱周年庆的活动持续进行当中，好来。咱来个看一篇这个外国的消息吼，即马全世界去哦，这个中国病毒武汉肺炎武甲规个是武杀杀吼，啊，佮有一挂变种的安尼愈来愈恐怖，啊，咧传染力是愈来愈强吼。啊，但是呢，即马伫非洲啦，非洲的东北部的国家叫做苏丹吼，这个苏丹这个国家，苏丹这有捌听过嘛吼，这个苏丹，讲近年有那传出咧爆发着一种惊心病的这个疾病啦。吓啦，加新币的一边，你看咱人非洲迄个国家，闹什么疫情崩出来，拢爱随通报，啊，这西中国啊，拢无咧通报，就所以这，啊，这个非洲东北部的国家苏丹吼，爆发着这个新币的疾病，已经伫当地造成89个人死亡啊，已经89个人死亡啊，吼，啊，这个世界卫生组织 WHO 呢，日前啊派出着快速的反应小组前往调查啦。啊，伫这个病人的身躯顶吼采集样本，啊，即目前检验的结果，这个疾病并唔是迄种做可能啦，唔是霍乱。霍乱。嘿，啊，所以这到底是什么病吼？即马阿哥咧查当中就对吼。啊，当即个方现实，即马即个病毒有同款无？敢那无同的款，这又个无同啊吼。有。啊，这个苏丹的卫生部咧指出吼，伫即个做庆莱州啦吼，即伫苏丹吼，叫做庆莱州即个所在北部的城市，有一个名叫做加克。有一种完全唔知道是什么名的疾病吼，当咧传咧就对，造成拄则讲的89个人死亡吼。啊，这个所在呢，最近受到这个做大水的影响，做大水的影响，规四季拢淹水嘛吼，所以卫生的条件较无好安尼吼。啊，即马 WHO 派出到一个快速的反应的小组吼，前往现场评估加调查啦。啊，对因啊，对这个病人的身躯顶吼，去采集这个样本就对。不离个哦，因为该地区呢发生着足严重的水灾，这个小组的人员参要去到遐就足困难。哎，参要去到遐就足困难就对啦吼。啊，目前讲啊，搁咧等待交通等。哦，你可能足浓哦。哎，这看起来这个所在吼，苏丹这个所在是咪足浓哦？我是唔知道，但是因为伊做大水，一挂交通拢冲登去嘛。一挂交通啊，拢冻冻，所以这个 WHO 的快速反应部队，打快速班的快速，我都赶到现场，对，所以呢，即卖咧等待交通工具呢，啊，要将这个人吼先送回首都，叫做朱巴啦，吼，啊，这个就做啥？朱巴，名讲叫做朱巴啦，吼，啊，联合国的难民署咧表示吼，因为气候变迁呐。这苏丹这个国家60年来吼，不时都在淹大水，已经超过70万人受到影响啊啦吼。
啊，这个饮大水会造成到这种了做尿失啊，什么种种欠缺，啊，嘛会造成疾病落去痰呢啦吼。所以吼，这个了做到底因这即马钓到这是什么病？是唔是又够有新的病毒出现啊？啊，是这是原本就有诶，啊，即马咧痰。这在等待因采样出来，结果安那样啊，再搁再拍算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水污染嘛，有，这个水用咧流啊，咧冲咧流，冲冲啊，是不是？对啦，你污染的病源啊。你大水啦，淹过的话，人啊死亡，这人拢会赶紧处理嘛。啊，但是你话精神啦，什么种种有诶无诶，这有当时啊，坑底下伊就产生着疾病咧生出来。对，所以即嘛要了解讲，伊这到底钓着是啥物病安尼啦，哈。好啦，感谢啦吼，再甲咱做一个报告，这是伫苏丹这个所在，这气候变迁是足严重的，所以迄个土团一直烧吼，这会造成着整个的这个做啥大气层的臭氧层吼，会产生足严重的破坏。对，啊，这个大气层呐，叫破坏大气层，等于咱地球的这个做啥的保护伞嘛。保护膜啦，对，一点膜底下保护。啊，你个破空气的时阵哦，咱的气候就会出这多大问题。是。所以咱的政府即卖要甲这个烧土团，按说要甲降低落啦，啊，要改烧这个做瓦斯的。咱咧讲天然气，其实讲的就是瓦斯啦。对啦。哦，改烧瓦斯，啊，瓦斯较无污染。对啦。哦，瓦斯较无污染嘛，那个对啦。瓦斯几好嘛，你用。是，好啊。咱家己厝内就咧用啊。做一个出来，你想土著？有，无啊啦，即马。啊，当阮少年的时候呢，家属是用家属他们载，用迄种车后壁当开两支三支，对，迄种奥多拜啦，安尼啊，啊有诶啊，较下哦，阮少年的时阵，迄阵比较囡仔咧，迄阵要叫几趟的来，叫几趟，来怎样处理？啊，你斗啊，即马唔是，即马那是电器的，拢新器的就对啦，对，拢直接去。自来家属，自来家属对啦，一转来就有诶啦，免过去等下用汤啊，去看我进步个即马。啊，就渐渐慢慢啊进步，啊，搁再搁过几十档啊了，男仔要烧啥物件，咱都唔知影。好啊，就是。迄个一直进步就对啦，吼，啊，尽量就是这个污染要甲降低落来，吼，啊，地球吼。爱去自然，家己慢慢去疗养啊咧。迄时间唔系北部啊，倒去吼，讲唔系出倒去咧，屙啥物货，屙着家属啊。啊，屙着阿家属讲啊。阿家属讲啊，屙着家属讲，家属因为大事多年咧，大事多年咧，啊一家吼。都看病的，看病，啊，这方便啊，对啦，安尼啦。你像阮家啊，佫是叫家属烫。哦，恁家叫家属烫。哎，啊，阮家你也无看的啦。我嘛是有自来家属，但是我就无用。我啥也无用。啊，袂习惯啦。叫家属烫来，感觉较新鲜哩。快睇下你。好，来。好，咱来个看一下这个公道吼，人伫外国是安那样咧斗，咱台湾的公道根本就闹剧一条啦。哦，你看国民党伊遐代表啦，去伫咧做什么电视的这辩论会啦，还是公道的发表会，还是伫咧因的宣讲的时阵，咧讲到这个公道，什么骨头变小啦，什么外国话，什么那西洋骨头话都讲会出来，人外国的公道真真正正，人民会去充分了解讲，我今仔要斗这是什么物件。外国是安尼，啊，咱家是安尼，我阁听有无？嘿啊，咱家是国民党啊，杀咧乌白砖、乌白木安尼就对啦吼。啊，民进党就踮那些所在解说规波啊，波啊，我要舔死吼。咱来甲讲着讲最近啊，核电的公投的议题呢，引发着真侪人的讨论啦。即礼拜拜六公投就要开始啊啦吼。啊，对这件代志，咱参考1978年的时阵，1978你看偌久啊？七八哦，即马2021年咧，吼，数量，即马敢是2021年，对啦，吼，2021年，啊，1978年，你敢想啊，这50年，我30年过啊，无，四五十年前的代志，对，差不多40-50年前的代志。1978年咧，伫欧洲的奥地利这个国家呢。伊有曾经针对着一个核电厂，这个核电厂叫做斯维滕道夫核电厂啦，吼，斯维滕道夫核电厂进行一个公道，啊，这个公道咱会当好好啊来甲做一个参考安尼啦，吼，这个斯维滕道夫呢，这个核电厂是伫咧奥地利吼东北边啊，会当讲挖近着多瑙河的一个小城镇就对。啊！伫咧1972年呢，奥地利的政府呢，伫当地开始来起这个核电厂呢，已经起好了哦。
因这个企业电厂，佮唔是咱台湾讲咧起的时阵，规四国乌白白标啦，啊啦，无到啥物咧乌商作业啦，啊一个当台巴车乌白，伊唔是因照起工好好啊起，伫咧这个核电厂拢起好啊了后完工，准备这个燃料棒要佮插落去，要落去佮启用的时阵，1978年的年底，反核的团体要求公道，要求喏，拢起好啊。但是因要求公道，是不是要好运转啊？就对了哈。结果呢，这个奥地利的民众以50.47%，敢那一点点啊，赢赢过，无要互伊去插燃料棒，无要互伊这个核电厂震动就对了，把它火拔掉。这个动作主要就是因为当时啊，70年代哈，这个奥地利反核的这个做声浪都好起来，都好起来哈。啊，若无这气候，伊就直接插就倒啦，就开始发电啦。啊，但是因怎啊公道了，甲火刮掉，无必要去插。结果这个公道虽然赢过，赢无济哦。奥地利这个政府必须面对民意，表达接受甲尊重。无插，无插。因为公道过了，全无插呢吼。这就是民主国家最基本的一个宏观就对啦吼。啊，尽管着这个整个啊，这个发电厂拄则讲已经全部拢做好啊，钱嘛开落去啊，但是依照民意的结果，全立即改封存起来，立即甲封存起来吼。而且呢，这个着做核电厂到暂时压个坑伫咧这个多瑙河的边啊。无差就较要紧啊，无差就要紧。嘿，但是这个着一种建筑物啦，一种建筑物啦，伊完全拢无咧震动着着，变成着全世界咧反核树当中。一个足重要的指标性的一个建筑物，一个核电厂吼，啊，这无咧叮当，所以讲公道是表达人民意志上界直接的反反吼。足出名的加拿大魁北克的独立公道，1980年甲1995年举办过两遍，这是独立公道。但是真可惜，独派最后拢是输啦，拢差一点啊输去安尼吼。不离个嘛，见证着人民的意志表达，啊，甲服从的精神。什么叫做意志表达？讲政府服从公道的结果，人民嘛爱服从公道的结果。好、哦，这个公道有过，啊那安尼政府就照安尼。无过就无过啊。啊，无过就无过。你未使要求啊。啊对，啊人民呢，虽然吼、哦，我赞成的是安尼，但是公道尾来结果，恐怕赞成的无同。啊那安尼拍摄是咧，人民嘛爱学习。去尊重着公道出来，结果安尼就对了吼。所以伫欧洲的统合书顶面吼，真济国家拢总用公道来决定着一寡重要的政策。吼，真济国家拢安尼。啊，最近呢，英国啊以公道决定要脱离了欧盟就对，要脱离欧盟吼，英国脱欧嘛吼。啊，所以显然呐、啊，西方的世界伫咧用公道决定公众议题甲国家重大政策是足思想的。但是重点差伫倒，差伫人因咧公道咧办的时阵是作用心咧。啊，出来咧讲的迄个专家有无吼？嚟去讲一寡哪话啦？啊，咱台湾唔是，咱台湾要办一个公道吼。啊，出来咧讲的即国民党的啦，啊是迄个什么外国有诶无？什么乌鱼、乌鱼子会去生伫造礁？参这个。乌鱼经过台湾的时阵，根本都无子嘛，伊个吼。咱台湾的基因。咱是一个国家的公道，咱台湾够阿强诶，对啦对啦，够清强诶，对，而且伊都不比我台湾好啊，是啊，哦，就人个人个保卫世界每一个国家的公道，中间是为因个国家伫咧争取福利贸易啊，对对对对，为因个国家好啊，对不对？咱唔是啊，咱有中国概念诶，有台湾有听中国的话啊，伫咧甲你舞啊，不同啊，上重要是吼。公道是由人民来决定重要的政策的时阵，咱人民的素质本身爱对咧有关，人民爱去思考这个公道的题目。啊，今啊素质啊，真正系像我，真系像你讲的公素质有关就对啦吼。这四个根本都无变啊。对啦对啦对啦，这四个国民党都无依啊啦，都无依啊。嘿，啊但是无多，因为咱即卖啊个停留伫倒位呢，停留伫咧叫做政党对决。这是咧乱啦。这个乱嘛，啊就是咧乱啦。但是停留伫政党的对决。是啊。要当东夷的人，有当时啊，伊家己根本都无了解，讲我当这个东夷啊，后就做事啊呐。啊，同款道理，咱照讲照平方来讲，毛真侪当无东夷的人，伊嘛唔知伊当无东夷，到底为着啥物要无东夷？这是咱的公道
较危险的。这是咱台湾，咱台湾的这人吼，就有意识性代志。系啦，哦，意识性代志。但系外国每一个国家内底人民这啦，只要这个为这个国家好，对啦。因啊，这唔是啊，嗯，这都唔是啊，啊，台湾都唔是啊。对啦，对啦。哦，啊，咱的公道足好笑，好笑是倒位呢？咱的公道趣味的就是伫咧讲。出来的演讲啊，吼，咧宣讲公道，应该爱安那道的啦。咱就国民党因咧宣讲的物件，专一寡奇怪理论啦，啊那无就硕古英勇唔对啦。啊，你台湾人仔，台湾人仔也要复课嘛，也要复课就对啦吼。啊，这政党这边呢，因为伊是反风嘛，伊就是认为讲外政策未使互你搞封杀掉，所以伊必须要赶紧个出来解说。嗯嗯。啊，怎伫咧所在，确实，从最近。我朋友当地阿星啊，拢甲我问讲，我胡老变笑了，因为伊台湾拢早已食牛排。我阿星嘛是无啦。有，因为我拢食牛排，我最爱食牛排嘛吼。你，我食牛排都分两种啊，一种就是平价牛排啊。哦。啊，平价牛排佫分两种，一种是有店的连锁店的，嗯。啊，一种是亚旗啊。嗯。啊，这有这个亚旗啊的牛排有多数是用组合肉，嗯嗯嗯，组合肉内底绝对有美国牛、美国鞭、美国牛啦，绝对有美国牛了，对。啊，我食偌济落去啊，你感觉？对啊。结果规身躯穿起来，80%的重量拢伫遐啦，靠变小咧，食拢改变小咧啊！好来，感谢。进一个广告吼，下边咱也开用可以的电话啦吼，来感谢0800-0500-66。对，谢谢。啊，非常感谢咱今日用几十多位去听咱台湾人俱乐部的直播哈。今麦是广告时间啦，要来介绍咱现在公司优秀的产品就对，许多山这产品就对哈。欢迎你多笑多山顶的山，许多山这边高将是20几档啊哦，用心许多，好来个注意一下。真正好的产品，20多档也搁咧奉行，经过30档嘛是也搁咧奉行，因为咱人的人体就对啦，够做就对，白听一定拢差不多伫遐啦。所以向时大，什么人食有效，10档后嘛是同款食有效。所以许多单是非常期待咱向时大好来个处理的这个物件就对，因为咱人的身体哦，食过这个物件是不得了吼。我唔知道是好阿歹，唔知道有杂质无，我唔知道。所以接落去了，当咱讲报纸那报，哦，夭寿啊，什么人在做这个夭寿油咧？红姐啊，定心呐、啊，吼、哦，对不对？啊，农药，是不？这些农药，这些不应该接到巴肚来一毒素，那我唔知道，接落去巴肚来。所以就最近停止哈，你根本上无注意嘛，身体无调理嘛，所以有人有的人哦。感觉讲，我都40多岁尔，我是那个治着高血压，是啊治着糖尿病，吼、哦，啊是啊机能、我肿瘤真侪问题拢产生，甚至心也无好，长期大，这拢是提早老化，啊是啊提早老化，就是你本身生活过程中间接触的垃圾杂质太侪啦。这哦，这真正吼提早老化有影吼，安尼吼，所以长期大正啊，才种朋友人就对啦吼。这个、保养对这身体最重要的是啥？心灵才是爱顺数。你开始机能在出问题，中间都是心灵才是不会顺啊，过乱呢，乱呢就对，机能会乱。啊，乱了了，伊慢慢慢慢一项注意，注意机能，伊开始就退化。啊，退化了后就，咱人辛苦白听，你就带掉了呀。所以变啊，好咱这人的身体。新陈代谢会损失，会细胞的活性化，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的。但现在公司许多山一张最高价，咱女性皮肤大概拍电话入来，上辈拢有跟咱讲啊，哪你敢知？讲哦，我怎么吃着许多山吃一段时间了后，对啦，迄皮肤继续水，体力继续有，精神继续好。详细话，迄、那个心情在下会顺舒，皮肤那太水啊，那未顺舒，皮肤不可能水。咱讲熟悉就是安尼，好多咱人看这个面呢，面也是有光强，哦，这人身体就有；面也是暗淡，面色不好，这人身体上都有出问题了，对。真清楚就是安尼了，对。虽然境内详细话，
咱石头山好好那个利用，最早的目的就是这所在了，对吼。所以以石头山这三边为主了，对，我哋抵抗力一强，体力也好，吼，而且慢慢啊运作正常。你若已经乱的人吼，他吃一段时间过了，慢慢慢慢也调整做成啊，对，调整做成啊，以石头山这个为主吼，有那骨手骨头。那个骨头咱就知影吼，来训练啦，即个断骨空啦，肋骨袂贵方迄物件，骨头吼，那叫骨质叫流失去了，对啦，骨头是会怕的呢，你走路会疼呢，足侪人走路会疼呢，袂堪咪行呢，袂堪咪徛呢，袂堪咪拗呢，安尼啊，啊老大人啊吼，那骨头若怕去了，就容易破，容易歪掉，歪掉的中间易破的对，所以这真重要，恁骨锁做保养吼。我你介绍，能够守护你了，对。这金明的第二代，金明的第二代是美华教育集团吼，重新研发的了，对。爱经过啥？经过这个无温度，在零下的气温以下落去做，以升温开关，所以佫无这种热工顶啊，热工的电工啊，你做过程中间吼，升温也降低。所以你要克服这个热工顶，包括在温度顶下以下，去完成这个物件中间就对。以及预防素、疫苗素这种物件，伊的升温会保持较悬。所以这第二代最重要的是这个这两点就对。无咱第一代你做得好好，第二代升温较悬，咱当然爱第二代互咱吃，对不对？这是米吧，这是团诶团队去研发出来了对。所以别的吃，咱来吃，食物较好，较贵呢。金立平的第二代，好、哦、感谢哈。喜、哦、乐通过等啊，等啊，到底要过用？未使有先喜乐，未使有先喜乐。喜乐通看等于做好用，就无唔对了哈、哦。我报喜乐清会议，这个会议按无目，我常常在咧讲，大家跟个咧讲个对。会议伫咱的会议的流通，包括中联军的会议，到底有流通无流通，我嘛唔知啊。但是我有特工，我就咧吃，安尼啊。你一两粒尔嘛，啊，暗时两粒，啊，若上计是去中途去食两粒安尼，足简单的就是安尼就对了。啊，互你保持这个血液的流通，会顺舒，袂叫落口，较袂塞的，塞伫心中就好，无好，塞伫食力，啊，塞伫脑啊食力，安尼就对了。所以循环会顺舒，这嘛真重要吼。喜乐清，我保喜乐清，保存健，暗时朋友，一项尔，一步算。要不算家己咧放尿，家己知影，拍电话过来，甲咱叫保顺的这个服用吼，血红素。血红素就是咧贫血的人需要吃的物件。从始到今在做朋友，目睭会涩，头壳会咱戆戆戆戆，规工感觉戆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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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贫血咯。除了你感冒啦，感冒那头壳会戆会晕啦，吼爱嗽啦，种种啦。啊，你若不嗽，也袂流鼻水。可能不时就规工在那，感觉头壳拢未爽快，未清彩，伊就用安尼对。啊，无啥物病哦，无感觉讲我倒无安那哦，可能只头壳未清彩安尼尔，有可能是回不到，欠血贫血。所以红细胞，那是有遮症状的人，只要你贫血的人，你食血红素足简单就对，早暗两粒，上计下昼时啊，佫食一两粒安尼尔。所以这是真简单，互咱会当血会当有补充起来。和你身体发挥机能的运作的正常的物件，血红素。感谢吼，有点无不了解，你做你拍电话，咱做详细询问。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。
命运来安排，怎计叫我嘛不知，无人会了解。好嘞，感谢啊！咱个转来到咱台湾南区乐部的节目现场，转国免费的叫回专线，0800-0500-6688哈。啊，咱有任何意见要表达，或者是新闻技术要来甲咱做补充诶，咱即马就开放口音的电话，大家来开讲报道哈。咱的电话2699-5656，台南的电话话波查表要卡，咱再甲加一个放六，好嘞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，新北市民，是，我来补充迄、那个恁拄啊伫讲迄个莱猪吼，啊，甲枸杞，我来讲这一部分，好，莱猪有毒没有毒？我之前有讲过，是因为国民党诶，伫吓小老百姓，伫恐吓民众。民众真好骗嘛，但是事实上不是莱猪的问题，大家都扯偏了，这个是经贸易市场的问题，对啊，标题是贸易市场，可是伊就跟那边打用安尼莱猪有，用莱猪安尼有安尼有毒，啊，一股安尼就对了。可是你贸易市场，台湾贸易市场你不打开，请问一下，农产品如何输出国外？对啊，你其他相关商品包括台湾的各方面渔业，你如何销到国外去？包各方经济，这个经济是有攸关咱台湾的税收，税收有牵扯到国库，这个枸杞。起到18000点了，现在是属于整理阶段，就是相对比较脆弱一点，一旦有一点点风吹草动，那就真难说了，如果莱猪这个贸易市场没有打开，台湾打不开，也就是又走回封闭了嘛，你经济打不开啊，你说一句话难听，民进党你又比怎么骨力，怎么要用头脑，可是要拍拼为台湾拼经济，为人民拼经济，可是人民你有没有配合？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这种情形之下，枸杞的杀伤力15000点一定会破。是。都不是你讲要偌济点嘛无啊？可是我会当很肯定分析，就是讲你敢那你莱猪不同意富贵，台湾的枸杞。我可以很肯定评估可以去挑战30000点，这个我可以绝对评估，可是你来自人民如果不配合，咱国家无法经济无法多向前冲，走倒退路啊，请问咱国库无税收，人民要领劳退金要从哪里领？对了，老农年金要从哪里领？公务人员要领退休俸从哪里领？有没有大家都是，所以全民要运动配合起来，民进党执政照烂啦。好，感谢你。全部拢都无同意啊。谢谢，感谢，好，来，你好。姚林都无听。姚林，后礼拜开来，后礼拜拜三。我讲吼，一句话啦。国民党要让台湾人倒，看台湾人要让国民党，还是要自己要倒啦。对啦。是不是简单而已？如果在台湾这些大机关看看，他四个要同意，我们就是不同意啦。对啦。台湾人要自己自决啦。没有啦，对啦。我对迄个你，昨下个你有讲，因咧谈论迄侯友宜的签字文吼。是。伊拢无爱表态，讲伊是要动摇，伊拢表态讲要动摇，不爱动，伊拢讲要尊重民意，对不？我感觉伊吼很奸诈呢，因为国民党不敢，第一个国民党不提名他，这个是他的算计。还有第二个，国民党如果不提他，刚好他可以去冲2024啊，我的那个民调那么高，伊大概拢第一名呢，是吧？咱会当讲卖讲奸诈，伊头壳较好啦。只要讲，不是啦，伊就是算计嘛。你看，甲朱立伦到底手机迄个大拇指哦，是向着他自己呢。是不是那个朱立伦讲，今嘛我在是 number one 啦。伊无要陪国民党中调啦。他
很厉害，他口不出二言。啊，其实一心挂来写嘛，你国民党算什么？义务也怕什么？哦，简单讲个义务也怕什么？对不对？我以后你无坐你个，我跟你算，赶快来赢啦！对啊，对啊，其实他内心是很自大的啦，我们要小心看这个人哦。是是，不掉，来六六六六，好，麻烦请啦，谢谢哦，来六六六，你，来六六。影响的唔啦，是干那农产品啦。嗯，要是出口爱关税。嗯，咱一般人咧从事行业除了服务业以外吼，嗯，应该拢会影响到，而且影响足大。咱台湾唔是干那出口电子产品啦。无、欸，我跟你讲，行业，嗯，工具机啊啦，什么螺丝啥有诶无诶，迄个才是真正影响才会大啦。因为咱未赢人啊，所以讲，嗯，因为咱只有关爱去爱红扣关税，所以才会搬去外国讲，无搬。无搬去中国，无搬去越南，搬去什么东南亚？咱只要只要我都加入，咱只无咱只出口的物件，甲人有法度平等的地位，当竞争的时阵，自然工厂就会转来啊。好不容易吼，二十几年为马英九迄阵啊来甲，甲即马吼，迄个萧条，甲即马小看看起来有起色啊。不过来一届真正大家拢会死交。是啊，死交一样，好好好。搁一项啦，嗯，公道法。这个阵啊，用过有用过，无用过一定会大家讨论要修改。拜托的，如果阿兄有讲到一个什么协定，像我解讲，公道法上重要的就是，甲即马咱要甲咱上好的立陶宛，用公道落去独立啊。对对对对对，无唔对哈。这是上重要的功能啦。哦对。这阵啊讲无法多斗，其他嘿，互你去斗水搞，看到上。咱独立政府都唔该，互咱做咱搞。讲假唔假？我系讲。政府可能有也可能，啊！我要讲，司机嘛是咧变啊啦，对啦，司机咧变掉啦，对啊，政府嘛甲咱讲司机无共款啦，较早我都进，我都进来租，即马一定爱进，对，较早无我都斗独立，对，考虑讲慢慢啊，就是有可能就是咱有需要这个，再靠政府去处理啊，嗯，我要讲，我讲一个较歹听，阿强啊，对咱的威胁是一天一天比一天较大啦，对，有一天伊真正进犯的时阵。咱是不是爱公道？讲是不是要独立？嗯，啊，就是过是热了啊！啊，在咧拍，在咧打，在咧公道。我要问一项啦。嗯。无，伊阵啊要拍的时阵，咱应该就要随我讲公道，证明讲咱有独立的决心嘛。好好好。我讲地头还没到独立的时阵，伊讲公道法啦。好好好。好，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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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你好你好。喂，我大家好，还是好。哇，像你提讲啊啦吼，公道的议题啊，嗯，我相信大家拢足了解啊。是，啊，如果到今嘛，哦，啊，阿哥有咧讲要投同意票的吼，啊，迄个麦克咪讲，我而且我要特别吼，我要特别讲是三折加这个美币的问题啊，好，嗯，因为台商啊都是中国小阿爸，台商已经转来台湾投资诶。你两挑呢，到底呢？对对对啦。啊，今日绝对无讲嘛。啊，我来讲，你去，那真正可以通过话，用台湾，唔免国家你啥物 CPT 什么太平洋伙伴进步的，都免讲啊，免讲啦，免讲啊，免讲啊。因为韩国、中国今嘛就是已经决定要入去啊。哦。啊，你台湾是一个以出口为主的国家。对对。啊，你国家唔免关税，你台湾啊，你把那个人拼了。对啦，对啦，对。对，个人扣扣关税扣关呢，嘿嘿，来六六六，来六。哎哎，六六六六六。好六。我讲啊，当初啊，咱两位在讲做股票。但是我讲了些历史啦，两千零八年吼，孟叫就入市啦，股票盘算三千几点，啊，咱陈总统做两件物对，到股票到千几点，啊，即卖迄个外面在问讲，迄个老伯伯讲去搞股票市场在问讲，老伯伯现在股市怎么样？哎，老阿阿妹了，满咖啡，你吃西北海南，啊，今仔是的。这是你家自作的吗？啊，做陈生讲，咱讲的，这个股票这代志是带向，今麦这咱今麦这个这要，因为美资这一块这生意人这代志，你莫讲看不看明了，你若讲无投要投要投投一票哦，这要投投翻一票，那就靠市场要帮你哦，那你靠不？对对对，股票老英雄，你好你好，你好你好，你好，莫大了，先生你好，你好你好，我
听恁真真久啊吼，拢拢真罕恁来讲，我们十八岁才公道呢。有啊，十八岁头拄打打工了呢。啊，紧讲哦，紧就讲出去。十八岁，我安尼我搁加强，我搁加强。去佚佗诶。好是，十八岁，十八岁，即个十八岁当头哦，好好好，十八岁，好是，好，好了解，我搁加强，搁加强，好，感谢。你好，你好，喂，好，大家好。喂，喂，来，你好，你好，你请讲。提气哈。要爱较早吩咐讲吼，伊若摕身份证、摕通知单吼，提醒说吼，伊若毋是要去订票诶，报到要用诶。好，对。因为我2018年去检票时吼，足侪人拢家己诶囡仔去订票，变废票。了解，安尼好，安尼明仔载我两个那来加强这点哈。很多人吼，他们都。唔知影，啊，拢去订家己的院内票，订会票。好嘞，好，了解。提醒吼。好，感谢，我装下把戏咧哈。是，明仔载咱就去加强啦，哈。来，咱来进广告来。他说咱做在产生朋友哦，东西系统哦，拍电话就讲讲爱加强条约十八岁，十八岁囡仔即个会当公投，会当大号，嗯，哦，会当大号，所以咱就十八岁囡吼，应该讲。单拢会发出来了，对啦，单拢会发出来了。但是咱只一个个啦，出来囡仔讲起来，出来囡仔十八岁囡仔，那有投票权的啦吼。嗯，讲个讲者讲要安投，是，头一届投那些伊。头一届嘿，唔知影，较无了解吼。咱明仔载开始就加强啦吼，啊，包括讲查囡仔身份证、带投票通知单吼，咱明仔载就开始加强。啊，身份证唔是要登起来哦吼，身份证是要去报到的哦。报到啦，好，咱明仔载空中再会。谢谢。